作为不少住在沿海地区的华人信奉的海上女神，每一年农历3月23妈祖圣诞期间，国内外呢都有不少膜拜妈祖的地区会举办超大型的妈祖绕境活动，祈求平安。那么一般来说，妈祖出巡可以走两种路，一种呢就是信徒抬轿走陆路，而另外一种呢是走海路，就叫做妈祖海巡。尤其这几年呢，妈祖海巡已经在马来西亚遍地开花了。比如说邦哥岛海南会馆就是从2019年开始举办妈祖海上出游的仪式呢。而且邦哥岛的妈祖海巡阵容是一年比一年庞大，今年的海巡阵容啊再次刷新去年的记录，大大小小的船只就有上百艘。主办方估计昨天海上出巡的有大约80艘渔船、40艘快艇、2艘货船，还有一艘可以容纳至少12辆罗里的超大型主船护送妈祖出巡。光听船只的阵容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够想象到邦哥岛妈祖海巡的阵容有多壮观呢？想象不到也没关系，马上跟着记者黄慧贤和沈佳颖的镜头一起来感受这令人震撼的场面。破百艘船聚拢海面齐出航，护送海上女神的船队一路乘风破浪，海上巡安之旅气势恢宏，延绵不断的浩大出巡阵仗不输出征。令旗飘扬的妈祖海巡主船在烈日炎炎下靠岸邦哥岛红灯码头，妈祖神轿送上主船之后，大大小小的船只仿佛收到了信号般，一艘接着一艘自动在水上集合，岸边还有大批的岛民挤在看台上围观凑热闹。鞭炮声响起，妈祖巡游船队浩浩荡荡地在锣鼓声中开启一年一度的海上绕境之旅。主船前方有插着黄旗的快艇引路，那后方是成群结队的渔船随行，两侧还有货船伴驾，海上顿时化身成为户外船只展览馆。今天我们都有啊，围网船啊、拖网船啊、打火船啊，还有这个快艇啊，很热闹啊！今天场面太厉害了。我们今天妈祖界啊，海巡啊，今年的特别隆重啊，真的破纪录啊！妈祖神轿所在的主船能登船的人数有限，要近距离送妈祖出巡的岛民都会自发地搭渔船护驾，连小朋友也熟门熟路地站在船头上，成为壮观海巡场面的一份子。水上还可以看到自己开着小船出行的独行者，也有人会直接出钱租下快艇，以免错过海巡盛况。快艇也给他们租到完了，客栈也租到完了，全部都满了。亲眼见证妈祖海巡的不只是岛民，几乎全马各地都有人特别来邦哥岛参与祈圣。这次我们得到非常多的岛外的公庙去 support 我们，岛内外的都非常支持我们去办这个活动，那么他们也自己掏腰包来去帮助我们把这个活动办得圆满，包括 KL 巴生、怡保、马六甲、槟城，好多个州属。海巡路线全长3海里，大阵仗的船队先是朝邦哥岛的北面航行，一探北门小岛之后，再掉头往南边去，直到底部南门拿督宫前祭拜之后，才会折返回码头，模拟邦哥岛渔船出海捕鱼的路线。老板们都会从这里出海，所以看他们是去北还是去南而已。我们的鱼寮都是在这里，所以我们会用这个路线来做回我们的海巡路线。海巡结束过后，他们那些渔船、那些船长也会直接开船出去出海。妈祖中午出海绕境，那晚上就轮到了全民彩街游行。一辆辆花车载着众神出游环绕邦哥岛，几乎每一组参与游行的团体都有不同的花样，让等在家门口的民众看得目不转睛。北师摇头晃脑，逗趣可爱，那高人一等的大头娃娃卖力抢镜，粉白色的兔狮停在路上讨摸，海南会馆派出的陆地版妈祖号更是抢占了游行中的焦点啊。我们在做妈祖嘉年华会呢，是因为我们想把这个中华游神文化传承下去，也让岛民的游子有更多的机会可以回到岛上来跟家人一起去相聚，也传承我们妈祖的大爱跟这个中华游神文化。
薪火相传是邦格岛妈祖绕境的主旋律，也促成了岛民游子游客的相聚。从海上巡游到陆地出巡，众人为共同的目标和心愿，不分你我齐心合力的精神，在这片土地上流淌，为邦格岛留下了美丽的印记。